大家好，今天是9月12号，我们继续聚焦一下中美争锋。这几天，中国政府对美方大大的释放了善意，大献了殷勤，一切都不知道他葫芦里买什么药。前天、昨天、今天，他采取一系列的措施给美国献出他的好意。前天呢，中国政府对16项美国的产品不再征收关税以前征收的呢，他还要退回。他也说呢，还有新的美国的商品不在征收关税之列。中国的御用学者金灿荣说了，中美之间实际上很多的观点都是一样的。美国提出来的5月份的最后的协议，80%中国政府是同意的。那么昨天呢，商务部的发言人高峰就说，中国政府还有中国的企业正在要购买美国的猪肉、大豆，正在询价呢，而且呢，中国政府正在草拟新的就是免除关税的美国的商品的名单。那么今天呢，据路透社报道，中国政府呢已经有10艘货轮装载了60万吨大豆，已经购买了美国的大豆，已经从美国西海岸的港口，可能洛杉矶旧金山已经出发了，已经送到中国去目的地。那么这些举措确实是向美国大献殷勤的。美国政府呢，当然也非常高兴因为川普呢现在选举的问题，他农业州的这些农民的投票，他要解决农民的这个大豆积压了这么多他怎么卖出去的问题非常的重要。中国政府采取的这一系列措施呢，很明显就是要缓和贸易战，而且呢给美国政府以甜头，而且达到他的目的。那达到他的一个什么样的目的呢？这个目的呢，实际上我们昨天呢从川普的一则推文里就知道川普昨天发推了。川普在推文中声明，本来原计划10月1号对价值2500亿美元的中国商品25%的关税要提升到30%，但是现在改变计划，退后半个月，10月15号才提升关税。那为什么要退后半个月呢？川普讲得很清楚这是因刘鹤的请求给中国政府一个善意的表示。11是中国的大庆之日喜庆的日子，吉祥的日子，你加征关税是不是当头一棒，带来不祥之兆所以中国政府呢特别看重这个日子，千求万求希望川普改变这个措施。那川普呢也给他一个善意的回应，也改变了。中共呢也表示感谢那么我看到刘鹤今天见到美中贸易委员会的董事长的时候表示感谢商务部的发言人呢也表示感谢。看来川普呢真的这么做，而且中国政府呢也达到了他的目的。我们看到中国政府呢这段时间为什么对美国采取低姿态，而且要买大豆，而且排除它的加征关税很多的美国的商品一批一批的还要不断的加征。下周呢，中国的副部级的干部就要到华府来谈判，然后10月份呢，刘鹤亲自要再进行谈判，而且还说呢80%的内容我们都同意。这一切都是为什么现在呢水落石出了，就是为了11大庆。为了11大庆呢，中共可以不顾一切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最高的政治任务，排除一切的万难，不惜一切的代价。起码在今年年内来说，最高的政治任务就是这个11 70周年大庆，它高过一切。中共可以放弃其他的，但是一定要保卫它的11大庆。我们看到最近呢，他至少在2个事情上做出了重大的让步，就是为了11大庆一个呢就是香港的问题。本来港府包括港人呢每次要求一定要正式撤出修例，但是中共呢一直不正式撤出。但是前段时间呢因为这个林郑又放出了那个录音带还有香港人民的这种强烈的要求，再加上最关键的因素就是11马上临近了，他要过一个祥和稳定的11所以说他同意林郑可以答应第一个要求，所以林郑就说正式撤出修例。这是他为了11大庆在香港问题上妥协了，让步了。那么第二个呢，就是在中美贸易战上最近采取
极度的一个低姿态，也是营造一个祥和的氛围啊。他做这一切呢，实际上就是为他的11大庆来做准备。中共还有纳粹啊，他们的共同的文化呢，其中这个大庆是一个很重要的文化啊。各种的独裁者啊，尤其是近现代的独裁者，把这个大庆呢啊作为他们独裁者提高自己的荣耀、巩固自己的权威，独裁政党巩固他们的政权，然后对内显示他们的合法性，对外显示他们的武力，显示他们称霸的信心和决心，称霸的力量的最重要的一个活动。希特勒、斯大林、毛泽东，现在的习近平，盖某能外，都干这样的事情。我们看到希特勒啊，在1939年第二次世界大战之前呢，1939年4月20号啊，是他的50岁的生日。这一天呢，他举办了一个大阅兵，声势非常的豪大啊，被称为法西斯美学上的登峰之作啊。那个场面非常的宏大，集体的美学，整个震撼了全世界啊！大家都觉得现在的德国不是一战失败的德国，它可以称霸整个欧洲了。那它周边那些国家，捷克、波兰都吓得抖抖发抖啊！大阅兵完了之后，几个月不到，他就侵略波兰，发动了第二次世界大战。他通过这种大庆呢，来把国内的这些反对派全面的给肃清，在气势上压服他们，然后看到他们政权的权威，然后对外呢向各个国家呢炫耀他们的威力，然后做征服世界的铺垫，这就是希特勒的目的。希特勒的对手斯大林也特别喜欢搞大庆，面临着希特勒军队大军入侵呢，斯大林啊在非常危险的情况下，他还是喜欢搞阅兵啊。那次阅兵呢搞得声势浩大，他觉得通过这种形式上的壮观来压倒敌人。所以这些独裁政党的领袖啊，都是喜欢形式美，这个就叫法西斯的美学，也是共产党的美学啊。通过人眼看到的壮观呢，心里产生一种幻觉，然后他们获得这种心理上的满足。那么中国共产党呢，更是这样啊。毛泽东啊，就是搞大庆的高手啊，他接见活阅兵，接见了8次，在天安门广场，声势一次比一次豪大啊。那些红卫兵在广场上痛哭流涕啊，捶胸顿足啊。那毛泽东在那个城楼上一挥手，那简直就像上帝一样。那全国人民对他的崇拜已经达到了崇拜上帝的那个高度，那非常的登峰造极啊。他通过这些活动，大庆的活动，来加强自己的权威性，让全国人民来膜拜他，来崇拜他，也对中国共产党深信不疑啊。那共产党呢，后来搞这个大那个大，所有的共产党的代表大会也变成一个盛典，保卫16大，保卫17大，保卫18大，保卫19大，变成中共的一个口号。尤其是08年奥运会啊，他们真是营造一种盛世的迹象，在海内外确实它达到了某种效果啊。刹那间呢，共产党好像把中国治理的多好啊！其实那个奥运前后有多少拆迁户、上访户比他们迫害，包括我们这些异议人士啊，他们多次约谈，我是实在没办法。奥运期间呢，去新马泰去旅游去了，忍受不住他们的骚扰啊！所以说他们的盛世背后是贫苦老百姓的呻吟啊，是异议人士的受迫害，是底层民众痛苦的眼泪，这些东西呢他是不会讲的。那习近平啊，他现在又要搞这个大庆啊，他以前也搞了很多的阅兵啊，这个庆祝，但是这次他又搞得非常的隆重啊。我们最近看到一个消息啊，就是陕西省公安厅厅长啊，他命令在11国庆期间呢搞战时禁酒令，就是9月15号到10月4号是战时状态，这个状态不能喝酒，任何时间、任何地点，在这个期间不能喝酒，谁喝酒严厉的处罚。这条消息也告诉我们，在中共呢，现在9月15到10月4号已经颁布为战时状态，战争的状态，全民都要进行这个战争的准备啊，然后不惜一切的代价啊，不计较一切的后果来保卫11大庆。
所以说他完全是拼命了。所以说他在贸易战上可以妥协，在香港问题上也可以妥协啊。他把这个最重大的事情他办好啊。我们看到这个事情呢，也正好在他的2个100年开始的时候。2021年是中国共产党建党100周年，2049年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建国100周年，而这2个100周年呢，代表了习近平所倡导的中国梦呢全面实现的一个重要的标志。所以他在这个2019年搞70大庆，为他的2个100年在做准备，所以今年是非常重要。所以他不顾一切代价要把这个盛世的庆典给办好，办好之后，他的权威就更加的荣耀起来无论做总统还是做皇帝都是有可能，全国人民对他膜拜3拜9叩。那共产党他觉得他通过这种形式能够压服一切的异议人士、异议的声音，他的执政地位更具有合法性。你看把国家建设得多好，对外他对这些东南亚、对全世界一带一路这些国家，甚至对美国产生一种威慑的作用。他把最先进的一些武器拿出来，尤其是那个东风系列导弹都可以打到美国本土他把这些东西拿出来吓一下美国，吓一下全世界，就跟1939年的希特勒是一模一样。所以现在他为了这个大庆呢，一切都给拼了。川普呢他也是投其所好，他趁这个机会呢跟中国融化些关系呢，尽快把贸易协议给达成吧。他最终的目的还是达成协议。我们知道他跟博爱东是不一样的，博爱东呢以强硬作为目的，但是川普呢把强硬作为手段。我搞这些阴招、狠招、大招的目的是最终呢吓唬你，来达成那个协议。所以呢，他在这个方面做了些妥协给你11大庆呢，满足你大庆文化的一个甜头，然后我们来最后达成协议。也希望在这个过程中呢，你多买一些我们的大豆我们的农民呢他们的大豆卖不出去，那你多买这样的话他为他的选票也在着想所以说川普呢也暂时的做了一些妥协但是我们想最终习近平他的结果是非常可怜，就跟希特勒一样。希特勒1939年庆祝他的生日多么盛大的一个大阅兵式但是后来他马上铤而走险，发动第2次世界大战，最后没过几年他自己自杀身亡，他的下属他的身上点了这个汽油点着，最后他的尸体尸骨什么都没有，人间蒸发，多可怜多惨。那么习近平呢，他现在想步希特勒的后尘，他也要搞这样的大庆，他可能也要发动某种战争侵略台湾、侵略东南亚、越南都有可能。但是最终的结局也是跟希特勒一样，身败名裂，最后呢连个毁尸媒介这样的机会都得不到，把自己的名字钉在历史的耻辱柱上，忍受后人的唾骂，他就是这样的一个下场。谢谢大家收看，再见。